你这条贱命，真硬！那个孩子死了，你是？我的孩子，我的孩子没了。莫依然，你现在连子宫都没有，你说你还是个完整的女人吗？我的孩子，我的孩子，你坏了我孩子！想要孩子是吧？ 这儿，正在被你养了5年的狗吃着呢。我要杀了你！你坏我孩子！姐姐，姐姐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我不是故意要你子宫的，姐姐。家人，你没事吧？少廷哥，少廷哥，你别怪他，都是我的错，都是我没有。莫依然，幼稚。 是他杀了我们的孩子，连自己亲妹妹都害，我该怎么相信你？陆少廷，你会后悔的。